天后容祖儿2月15日傍晚化浓妆在香港尖沙咀出席品牌活动，同场现身的还有好友黄伟文。容祖儿表示，今年过年比往年都要忙碌，除了跟妈妈在日本玩了两天之外，年初四就要飞到韩国跟 BigBang 成员胜利录歌。对啊，今天是我第一次，真的是就算在这么多年来，好像就真的是没有连我跟我妈妈拜年都要在国外，所以是很特别的一年。然后就我的新年就看着大家在放假不停吃萝卜糕啊，然后就大家赌钱啊，那个玩耍啊，那种感觉之中度过我的工作开始了。因为我工作应该是从初四就已经开始，所以感觉很充实。因为我也毕竟跟自己说今年的时间没得浪费，所以就争取时间，大家就希望可以有多一点好的作品然后工作出来跟大家见面。另外，今年春节是容祖儿的好姐妹阿娇婚后第一年派红包，虽然祖儿就说还没见到阿娇，不过相信阿娇肯定为自己预留了两封。另外，被问到另一名好姐妹阿萨凭电影《非分熟女》成为了第38届香港电影金像奖颁奖礼最佳女主角候选人之一，祖儿就表示对阿萨拿影后非常有信心。非常有信心，因为第一是她的演技一次又一次有很大的突破，而且我觉得她很用心的去挑自己的剧本，然后每一次他自己都会跟我说这次好难好难，但还是譬如说我还没有看到那个电影，但是看到所有的照片呢，我会感觉到这个不是阿萨来的，是一个电影中的一个角色来的，所以我觉得很期待他有登上影后舞台的一天。如果我跟他拍戏的话可能是有机会的，但是应该不是那种用来拿影后的片，都是搞笑片。魔方传媒香港报道。